拐弯时特别沉，还咯噔咯噔响，明显是这个转弯的压力轴承损坏了，需要更换。但是这个车主刚才让另一个修车师傅更换这个轴承，没有把这个螺丝拆掉。他说这个螺丝特别紧，拆不掉。我们试下看能不能把它拆掉。他说就是这个螺丝特别紧，拆不掉，我们就用电动扳手打了一下就掉了。我说这也没什么压力啊，不过仔细一看，原来这个螺丝已经拆的有点损坏了。这个螺丝不知道待会儿能不能装上去了。不管了，先继续拆，拆下来再说。现在连接这个车把的上连板已经拆掉，下面还有一颗螺丝，这下就麻烦了。这个丝有点损坏，不知道这个螺帽能不能拆下来。下面这个轴承啊，钢珠都开始往外掉了，确实不行了。这个螺丝快拆掉的时候，上面这个丝损坏的特别严重，这样拆起来就特别费劲了。电动扳手打这个螺丝一直没什么反应了，不过往里边拧能拧进去。上点油继续拆。现在用这个电动扳手的正转、反转、正转、反转，反复来回拧，终于是把这个螺丝给它拆掉了。拆是拆掉了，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轴上面这个丝有没有损坏。下面这个转弯的压力轴承确实不行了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丝，这个丝确实已经损坏特别严重。我们现在用这个螺帽拧一下，看能不能用，拧紧再拆下来，还行，反而比刚才更顺利了。好，这样这个螺丝我们就不用担心了，待会儿可以正常使用。现在我们需要拆掉这损坏的轴承的外圈，这个在车上面我们用这个锤子把它给砸下来，上下两个都需要更换。好，拆下来之后，我们现在开始拿出新的轴承。新的轴承就是这种分离式的，这是压力轴承，它是分开的。我们先把外圈给它砸进去，上下两个对着。然后砸好之后，我们把这个钢珠的这个面给它安装上去，抹上这个润滑油，现在就可以给它装上去了。把这个轴对准这个轴承放进去，千斤顶放下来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拧上面这个螺丝。这个螺丝现在反而很顺畅，很丝滑，拧个差不多，没有间隙就可以了，不能拧太紧。把这个车把给它装上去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这个螺帽拧上去也是完全可以拧紧的，没有任何问题。这样就换好了。大家对我换这个轴承有什么看法？评论区里讨论一下。